频道的过程中，是不是会有一些职业伤害或长期不舒服的地方？很多直接看，基本上全身都不舒服。全身像我们看电影的话，找彩蛋那些，我基本上就坐在电脑这边，每天可能会做个12个小时。对，所以我的手、肩膀、脖子，尤其是肩颈，哦，对，我超痛的。因为有一块呢，这一块我就称为结卡，比如说这个手跟雷达一样，去面找问题，对吧？你自己有听到吗？有。哦，不然哇，天哪，真的痛！环筋膜是贯穿身体，触碰到一个点拉扯点会往下其他地方延伸出去。这是什么？筋骨的结块，2个频道的